Kunqu opera is one of the oldest, if not the oldest, traditional Chinese opera with a history of over 600 years. And in 2001, it was named as the masterpiece of oral and intangible heritage of humanity. And Suzhou is actually the city of cradle that nourished its development. And today, I'll be talking to a young Kunqu opera actress, Li Yu, from Suzhou Kunqu Opera Theater. And we discussed her views on Kunqu opera, whether there is a crisis of inheritance among younger generation, and how she sees the future of Kunqu opera, how she sees herself in 5-10 years. Liu Yu is a young actress who specializes in portraying the Guimen Dan role in Kunqu opera. She exhibited a love of singing and dancing as a young child. Encouraged by her family, she started to learn Kunqu opera when she was 12. It's said that a minute on the stage takes 10 years of practice. After several years of hard training, she says the rhythm of Kunqu opera has been absorbed into her bones and soul. Welcome to Icon, and this really is the stage. So is this a stage where you perform Kunqu opera? 这是我们等于是把它回归到了古时候的一个加班的形式，来设计的一个小舞台，我们把它称为厅堂版。因为在古代的时候，昆曲是一个特别小众的戏曲，就很多文人雅士，他会请一些好朋友，然后呢就请一些乐队，请几个演员，在自己的家里铺上一个红地毯，然后进行一些表演。在这里我们就会演一些昆曲的传统折子戏，可能一个下午我们会选3个不同内容的小戏来进行演出，那这样可以让观众更近距离的来感受演员的表演。Well, I guess the experience must be different, not only for all the audience, but also for performance on the stage. 在大剧场，因为远，然后有灯光照着，其实我们演员是看下去舞台下面是一片漆黑的。但是在这么近的距离，每次你能够看到观众脸上的表情和情绪，很直接的就能感受到你今天的状态怎么样，观众对你是否满意。所以我就说，回到这个最传统的本身的这个小舞台，对演员的挑战，表演上面更是难度会增加。Now you're still in your 20s, but how long have you been doing this? 我是从2004年进入到艺校来。专门就是学昆曲的这个专业的，当时我是12岁。Wow, but when you were only 12 years old, and did you know this is something you wanted to do? 去报考的时候，也是我母亲，她觉得说昆曲这个东西是中国的瑰宝。当时因为刚刚被评上非遗没有多久，既然对艺术这一块还是有天赋的，可以去尝试一下。那其实作为我来说，别说是昆曲，就连一般的戏曲，可能也并不是很了解。那当时只是觉得说，哎，我还挺喜欢搞文艺的，那我想就去试试吧。So, is there a moment when you realized, okay, yeah, probably this is something that might be interesting too? 应该得要到进学校的第2年，因为我们前2年会做一些基本功的训练，那个是很漫长也很痛苦的，对，就是每天就感觉像在魔鬼训练一样，不停的反复一个动作，然后不停的去把你的身体做改造，因为需要搬腿呀、压腿、踢腿，然后下腰，甚至还要翻跟斗，学一些就是为表演做铺垫的一些打基础的东西。那每天你必须得去反复，其实这是一个很漫长又枯燥的过程。当时我们班上有很多女生就半途而废了，因为她们觉得可能太辛苦。我当时虽然说年纪小，但是我就觉得说，既然选择了它，我就不会轻易的去放弃。其实我也说不清道不明到底喜欢它什么，但是就是觉得每天你到练功房，然后老师让你去学他的一些指法呀，包括眼神怎么看，然后步子怎么走，你就会觉得，哎，这个东西就可能就是表演欲，就一下子就提上来了，就觉得很喜欢，就想去再往下去把它学好。What is the most difficult part then
in the whole process? 其实说那些比较艰苦的一些基本功训练其实并不难，因为这些东西它是一个非常程式的东西，你只要每天的反复的去练，总是能练好的。但是我觉得对于从艺到现在最难的一点，应该就是表演，因为表演这个东西你摸不着、抓不到，你也说不清它到底是一个怎么样的东西，都是靠你自己去悟。比如说演一个《游园惊梦》，这是昆曲的很著名的一个折子戏，所有人都会唱，然后所有的动作也都一样，但是你要怎么样在一样的东西里边去跳出来，让它脱颖而出，是属于你自己的一个表演的一个风格，这个就很难。就是表演的东西，首先得靠时间，还有再来就是靠你的演出的经验所积累，然后慢慢的去真正的去体会到这个人物。它是一个怎么样的情景来演唱这一段，来表演这一段。What about words? I mean, the conversation in Quintessential opera is all in classical Chinese, and not everyone understands the classical language, and probably even more difficult for, I don't know, for the actors or for the audience to follow. 像我的话，一般都会拿到一个新的谱子，我就会去做一些查阅，因为有很多。甚至可能有些字都不认识，因为都是一些繁体字或者是一些文言文，你根本就不知道它到底是什么意思。但是作为一个演员的本身，你如果想要唱好这一段戏，演好这个人物，你必须要去了解他这个唱词是什么意思。所以我们也会经常去翻阅一些词典啊，或者是我们有一些韵旋律注，就是关于昆曲它本身的一个唱念的一本书，它都会有一些解析。Next, I'm going to have a little experience of my own of Kunqu. So, you've got something for me. It's a hard choice. Which one? 白色的，白色的代表我们的柳梦梅。还是帅哥哈。对，我选的是杜丽娘的衣服，我们是一个对披。OK。对，这个是我们的昆曲的男女主角的一个标志性的叫水袖，这一块白白的。我们需要去做一个训练，我们的每个水袖的中间会有一条折痕，一个中缝。right over here, yeah. 手在里边这样撑开。手是这样的。对，撑开，然后这样一下上来的时候，整个手把它撑满，对，兜住，然后再来，对，然后就上来了。对，这个是叫头袖，就是我们把它规整上来。One simple act will take me like 10 years to finish. 然后还有折袖。啊，对，折袖，然后我们亮相，对，然后脚踏起来，对，这个手要高一些，对，然后抬头挺胸看前面亮相，那你刚才说你的行当是叫闺门旦，就是一些千金小姐，大概年方16、17岁的样子，比如说杜丽娘啊，然后像欣啊、杨贵妃啊，我们都属于是闺门旦这个行当。行当分得很细，对，是因为他们的动作都各种舞台上的规定表现都不一样。严格的来说是根据他的年龄段来做一个分类，所以说每一个年龄段，那他的手的可能位置都不同。就比如说老旦，他走路那年迈嘛，他就垂下来一个拐杖，就是走路是这样。那像正旦，正旦的年龄可能在40到50岁左右，那他整个手是往下垂的。就在大概这个位置。对，就在可能胯骨的附近，就是往下垂的。然后那闺门旦我们就在小腹的位置，是这样端着的，就整个人拎起来端着的。那像六旦的话，他所有的手都是在肩膀上。六旦的意思是？六旦是小孩儿，可能11、12岁的小孩儿，一些贴身的小丫鬟，那他们很多走路都是这样子走的。OK。所以就手越高越年轻嘛。对，就简单的可以去把它这么做一个区分。所以就是最早学的就是这些基础的东西。对。这要学一个学期。2年。2年。手眼身法步，是我们的等于是底基。不到月令，怎知春色序？月来
Talking about the general environment, because Kunqu opera is a form of entertainment, but not like in the old time that it was the mainstream, that everyone liked it. But these days, and people were given all these different choices. Maybe I shouldn't jump to the conclusion, but you tell me, where is Kunqu opera now in the general environment? 其实现在昆曲的受众面，我觉得还是非常的广，因为现在普遍的昆曲的观众都是以大学生为主体，所以就它的整个的等于是欣赏昆曲的人群的年龄段已经明显的拉低了，已经不再是以往大家一说到戏曲啊，就是特别老龄化的一个东西。我们苏州昆剧院做了一部剧叫《青春版牡丹亭》，然后也是因为当时这一部剧也带来了非常大的一个轰动。做这部剧，我们首先秉持的一个传统的观念就是我们不做任何的增加，把昆曲原汁原味的东西我们还是继续保留下来。但是呢，我们融入了很多一些现代美学的元素，比如说从它的服装、音乐，还有舞台美术这一块，就是做了一些创新的东西，会让大家耳目一新，觉得哎，这个昆曲好像既保留了传统的东西，又融入了一些现代的东西。That might be appealing to the younger audience or the college students for once, for a while, but does it last for long that they would become, you know, a real fan of Kunqu opera? 因为我们做了很多进校园、进高校的一些普及演出，其实大家我相信当时第一次我们进校园的时候，大家可能也对昆曲是一无所知的。那后来正是因为这部剧，然后昆曲最讲究是传承。那我觉得其实我们也做了在观众群做了一个传承，因为现在我觉得很多的观众都是一代新老交替的这样子，一代一代的年轻观众，可能就是一传十，十传百，就变成了一个群体，都是年轻观众群，而且他们是有延续性的，不是说我看了一次我就结束了，就看完就过了，他们就是会追着这部剧。或者是说追着别的一曲的一些新的我们创排的一些大戏，就追着我们跑。They're following the story Kunqu opera, or are they following people like yourself, the stars? 都有，但是我觉得应该还是追着我们最古老的昆曲，这个是一个大方向。对于我们来说，并没有好像觉得自己是明星这样的一种意识，因为我们只是纯粹的希望说能够把这个老祖宗留给我们的东西，好好的把它传承下去、保护下去，把它推广出去，让更多的人来了解我们传统的艺术。Over all these years, if you don't really have a younger audience like now, would you ever doubt, say, maybe in the future there's no future for Kunqu opera that you're going to back out? 对于我们这一辈年轻的昆曲人来说，其实我们是生在了一个好的时代，因为我们遇到了昆曲最好的时候，所以我们等于是生活的这个环境非常的优越。那在我的老师他们那一辈的时候，确实是经历过昆曲最萧条的时期，因为当时没有人要看昆曲，大家不得不转行，包括我们剧团在那个年代也是就没有演出。那没有演出，大家就没有办法生计了。但是他们也都坚守下来了，因为我相信，作为每一个昆曲人来说，他们都有一种信念，就是坚守自己的初心，未来一定会有更好的发展。那所以他们也看到了现在昆曲的这种盛况，从它被评上非遗的那一年开始，那就是国家对我们这些传统戏曲的支持，我们的方向目标也越来越大，作品也越来越多，然后。关键是也有越来越多的年轻的学子去从事昆曲这个一个专业，并不会再进入到曾经的萧条的那个年代了。我觉得只会越来越好。Do you have any expectations for yourself? Where do you see yourself in like 5, 10 years time? 我心里一直有一个小小的目标，我不想要做什么明星，我只希望自己能够坚守自己的初心。然后像我的师父张继清先生一样，做一名艺术家，好好的把昆曲传承下去。现在我的任务是好好的学本领，那可能在若干年以后，我该做的是把我身上学到的这些本事再传给下一代，让它一代一代一代的薪火相传下去。Well, admit it or not, you're already an artist. You're already an idol to many. Thank you so much for your time. 谢谢。谢谢。
Next, I'll be talking to a jade carver, Mr. Zheng Qi. Jade culture has been in China for as long as 8,000 years, and we had a discussion about jade culture. What exactly is jade culture? Why is it so important for Chinese people, for Chinese culture? And at the same time, I also asked him some questions out of my own curiosity. Would he, as a jade carver, carve a Harry Potter or a Superman or Iron Man on a jade? He said no. I asked him why. He had his own reasons. Zheng Qi is a master Shanghai-style jade carver. Carves according to the natural form and texture of the jade, endowing the natural beauty of the stone with a spiritual connotation. With his rich artistic expression and outstanding skill, he creates jade carvings that are full of positive energy. It's said that he represents an injection of fresh blood into jade art. Welcome to Icon, and today we talk about jade culture. So, can you tell me what exactly is this jade culture? 玉文化从我们的历史长河里面，它其实是有8000年的这么一个历史传承。那么我们的儒家文化里面，其实也是深受玉文化所影响。比如说我们在东汉的许慎有提出到“玉有五德”，仁义智勇节。玉里面其实也讲。宁为玉碎不为瓦全的这种民族气节，那么它是很有我们这种人文代表性的。我们在每一件作品上面，它其实都是会有融合这种文化在里面。The mere characters of Chinese culture and Chinese traditions are embedded in jade culture. Enough about theories. Let's talk about the jade. Which one is good? I mean, what is good jade? 比如像这一块 ，This one. 那么这一颗叫玉牌。它是横平竖直，代表了四方。顶部我们是做了这种镂空的这种透雕工艺。从它的一个取料上面讲，它已经是一个有非常的一个稀缺性。那么因为它的生成是在河床里面经过1万年的河水冲刷跟翻滚碰撞，可以看到它的一整张皮壳都是这个没有任何柳裂，没有任何皮嵌的。能取到一个就是说很完整的满皮壳可想而知它是多难得。Rarity is one thing. What else? 还有它的唯一性，这个是我们玉雕作品里面非常重要的一个价值点。这个呢是我们讲叫这个独刻子的随形件，根据每一个料特有的这种形制，我们来进行一个雕刻。那就因材施艺，因形施艺。So rarity is the first thing. That is why it is so precious. And second, its uniqueness, because the shape of the stone, of the original stone, is all different from one another. And then, as a carver, he will decide on the basis of the original shape what would be the final image coming out of the original stone. This is like just a stone, you know, just a stone you see anywhere, like a water drop. But if you turn around. 那这个也是跟我们的工艺有关了。工艺我们讲叫留白，就是我们其实是在做减法的同时，就是一定我们把它去粗取精的同时，我们要把它的特点凸显出来。So, when it comes to your field, I mean, jade carving, and I guess you can always continue to discuss what is good, what is the best for this genre. But when did you actually start your career as a jade carver, and why would you be interested in this? 我小的时候，因为我们那时候是老师写黑板粉笔，那我拿粉笔我去进行一个雕刻，那时候就是有这种萌动。But is it family influence? 当时我爷爷可能是喜欢收藏，那家里可能当时会有各种，比如说这种文玩类的这种艺术品吧。那这种东西呢，我们能接触得到，你会有这种感悟，说，哎，我觉得这东西很漂亮，那我自己就会融合一些想法，可能我觉得说那样的会更好看，可能这个器物上面的
这种纹饰加到那个器物上面，它会是有这种柔和性的，会是产生怎么效果？那么后来嘛，就是说因为机缘巧合到了这个上海，也有家里人在从事这个行业里面，所以就是说能进去到去学活。那个时候的玉雕人，他其实待遇跟现在不一样。他比如说现在可能做成一件，那你可能就会有很大的一个社会回报。那个时候是没有，只是很辛苦的。就你刚开始学，其实1年2年里面学的是干什么用呢？学工具的运用，并不是雕玉。运用到一定程度呢，你才可能说，我自己的思想，我能用这个工具来把它出来。How long does it take for this part of the process? 可能悟性强一点，1、2年、2、3年、3、4年都有。But where do you practice that on? 我们那个年代比较幸运，因为那个年代我们还有玉石给你练，比如说我们可以磨简单的界面，那现在的可能就没有了。现在比如说我们会用这个戈壁料，戈壁石那种，因为它硬度接近的时候，你可以用它来代替这个玉石来进行一个琢磨。But much cheaper. 因为现在玉石的这个价值跟那个时候是差异比较大的。That's how you got into this industry. How do you see jade carving? Is it now facing a crisis of fading out, or is it facing the challenge given by all these modern equipment, modern tools? 比如说现在有那种像他们为了短平快、获利，可能会出现这种机雕的，但是它这个跟我们这个传统手工艺雕的它是有差异的。就好比是一张画，那么你复印的画跟你画出来的画，它依然是代替不了你的。而且纸料它有一个特性是什么呢？它每一个是不一样，它这个技术它是用不了的。每一件我们都是要玉雕师花心思怎么去巧雕它，去做它，因材施艺，怎么去毕列，怎么去体现它的这个形态上或者是这个颜色上的这种美感，把它通过工艺来体现出来。Like you said, it takes 2, 3, 4, 5 years to learn even the basic skills to use the tools. Sometimes people might not get that patient and then they just walk away. 我们这一行业里面一定是介乎浮躁的，所以这也是反而是一个好的现象。为什么呢？去粗取精呀，就跟玉石一样，我们不需要粗制滥造，我们需要的是精致精品。那你能沉淀下来，你才能有资格来做好它。它的一个流程很长，为什么呢？因为你在每个细节上你都要把控好，尽可能最精致化的去对待它。So what are the key qualities to be a good jade carver like yourself? 首先你要这个玉石你做的时候，你得去先读懂它，你先读懂好玉。另外一个就是戒浮躁。What do you mean by read jade? 每一个玉里面，它有它的缺点，有它的优点，你一定要把它分清。无论从形上面还是从色上面，我们要凸显它的这个优点。同时我们要怎么去处理好这些个柳裂？因为好的一个玉雕师，它最重要的一点就是怎么去避瑕，把它的缺点去除掉，凸显它的优点。I see you have different themes and different images on different shapes of jades over here. How do you decide what to carve? 大部分的时候我们是因材施艺，就是我们根据它的形。Do you do Harry Potter? Do you do Iron Man? 这个我们是不会的，因为我们讲到说玉必有功，功必有义，义必吉祥。玉石自古以来它都是代表一种祥瑞的文化。那么我们雕的这些个，无论是菩萨也好观音也好无论是貔貅也好，它都是带有美好的这种祝愿的我们不能是说天马行空曲高和寡，我们去雕一些说很另类的东西，我觉得是这个不是创新。So the aesthetics based on your understanding of Chinese culture, how do you decide this? Sounds to me that there are some rules or basic principles of there. What are they? 尊重玉料，因为玉它跟其他的载体不一样比如说我们是画一个画，那可能这张纸我们画不好，我们可以揉了就是扔掉，或者是雕的是金饰，我们可能可以熔完再重新制作。玉的工艺是我们下刀之后是无悔的。Uniqueness, rarity. 它每一件都是独一无二的。那么特别是像我们选的玉料，它是万里挑一的玉料，因为玉料它可能会有很多，是能用的玉料其实是非常稀少。那么你怎么在这个有限的玉料里面来展示你的工艺？你这个是一定要尊重这个玉料的，你不能说我拿来一有想法我就是上去施展，那是不可以的。你得赋予它灵魂。玉眉雕实际上我们称为谱，玉不琢不成器嘛，它其实只是一个谱。
那么怎么变为玉？通过你的双手、你的思想、你的工艺展示上去之后，赋予它美感，它才能成为一件玉简。那么你首先要对它负责，其次你要对拥有它的人也要负责。我不能很随意的做出一个东西来，然后是没有什么美好意义啊，或者是说我没有什么美感在里面，这是不行的。But you carve for the market, you carve for your customer, and so long as they like it, then okay, you can do it. 不，首先我们也得对得起自己，因为我们既要对玉料负责，也要对自己负责。我们讲到说善跟美，我们是要赋予它意义的。我们也不能单纯是因为市场需求我们就刻意的去迎合，那这样是不行的。我们是需要有一些说展示我们所能理解的美感，但是它又不能说太超脱。That sounds like principle number 2. Principle number 1, respect the jade, respect the material. Rule number 2, what is rule number 2? 那么我们是不能去说雕一些说太超脱的，让大家不能去认可它的。那只有你自己欣赏的。我觉得它没有什么意义。That's like the mainstream aesthetics. 玉文化它是因为是传承有序的，因为要因材施艺的。刚才讲到了说，一定是要有这种吉祥美好的寓意在里面的，这也是属于一个实用件，我们有一个实用性在里面。That's rule number 3. 因为我们每个人玩玉，它其实有一个什么呢？这个愿景寄托在里面的。比如说我们雕的，无论是观音佛或者寿桃啊之类的，它都是有一些美好寓意在里面的。So when you finish your work, this looks beautiful. Do you call it a piece of art? Do you call it a product? Do you call it a craft? 我本人愿意把它称为艺术品，因为这是我们的心血的结晶。Is there a but? 但是我们所有的这些个玉雕作品它其实它最终会有自己的一个主人，它是流通性的，我们不能把它束之高阁。那就不是它的玉文化的本身的一个特有的这种魅力跟价值了。古代也好，到现代也好，我们比如说玉佩，那它都是配在身上，它是有实用性的。它当然我们有这样的这种东西，比如说器皿间那可以放在那里看，但它依然是流通性的。它不能是说我做出来之后只给我一个人欣赏，或者是它只陈列于博物馆。那它就违背了它的初衷了，因为它本身就是讲到说它会弘扬这种。无论是道德观也好，无论是它的这种美跟善也好。What about this innovation? Because you're still young, and there are probably many young customers, and they would expect something new, probably different from what the old generation or last generation would be used to. And how do you see that? 我觉得玉雕它的这个未来的这种发展方向还是非常广的。你比如我们。传统的中国的这个美术，它其实是写意的，那西方更注重于写实。那现在我们其实很多作品，它里面会有这种写实跟写意的这种结合。那么你像我们雕的这种蛇，那过去可能我们就是讲到说一个形神那现在可能我们雕的就更会雕到，比如说它的更多细节比如说它的蛇性、它的蛇鳞，我们一定要是很精细的把它刻画出来。So there are some rules you would like to insist on, there are some rules you like to stick to, and at the same time you want to be creative, you want to be innovative for the new generation. So in the end, do you have any expectations on yourself then in the future? 我要把更多的我认可的美能发扬出去，让更多的人知道，让更多人能去享受到或者是享有到这种美。这是我的一个终极追求。And we look forward to seeing more of your great works in the future. Thank you so much for your time. 谢谢。